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竞艺精英赛》。首先，我们要欢迎来自麦波森阿育尼湾第一分区居委会的朋友，欢迎你们！欢迎。同时，还有来自石龙岗民众俱乐部的朋友，也欢迎你们！好，那今天要进行的比赛呢，依然是双人合唱啊，也就是我们淘汰赛三第四场，也就是最后一场的比赛了。是的，那么上个星期呢，共有四位精英呈现了他们的歌曲，那今天有另外五位要争夺六个位置。是的，那依然来挑战的呢，就是绿组跟黄组，他们总共呢是有九位朋友，只有六位朋友能够晋级到我们下一个回合的比赛，有三位朋友就必须要离开黄金舞台了。那离开黄金舞台的精英们也不要放弃你们梦想。那现在呢，我们要先谢谢我们劳苦功高的导师吴坤杰老师，辛苦了，尤其合唱的部分啊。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我们今天的评判嘉宾。首先第一位呢，就是我们这个歌台新力量冠军刘心凌，全方位艺人巫启，众所周知的明珠姐妹大明珠朱玲玲，小明珠朱丽丽。好，那我们的评判嘉宾呢，将会根据以下的评分标准来评分：音色、音准、歌唱技巧、感情处理、舞台魅力以及可塑性，各占20分，总分是100分。好，我们所有精英歌手呢，他们的合唱对象都是自己精挑细选，而不是我们制作单位安排的。是的，当然评判团的评分呢，也是主要着重在我们的参赛者身上。那么这个伴唱的伙伴呢，也是有这个起着辅助的作用而已。是，上个星期的四位精英呢，哎，他们跟他们的这个合唱伙伴可以说是默契十足了啊。其实只要多练习，就可以培养这个默契的哈。好，我们问问绿组的组长傅开成，哎，你要提名一下现在。我看我就提名我自己吧。哇哇，这很有自信的队长哈，你看他形象都不一样了哈。是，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来欢迎啊，我们绿组的队长，也就是编号三的傅开成，他的合唱的伙伴呢是在卡拉 OK 认识的啊，就是玛丽珊。一起来欣赏合唱的曲目《在雨中》。在雨中，我送过你；在夜里，我吻过你；在春天，我拥有你；在冬季，我离开你。一相聚。
生本是一段戏，有欢笑也有哭泣，不知谁能躲得过去。你说人生眼里我没有意义，你说人生有意我不言语，寂寞默默地承受这一切，承受数不尽的春来冬去。组的组长啊，组长就是不一样啊，是找来一位美女，我们没见过的，可以介绍一下是哪家的姑娘啊？什么？她是马小雪，她是在我们在一个歌友分享会啊，联络所的歌友分享会那边认识的认识多久了？应该是一年左右吧，经常一块表演就对了。有表演的时候我们就会在一起练习。是是是。今天这个开诚大哥呢，就是邀请你来跟他合唱的时候，哎，那时候感觉是怎样的？觉得挺好玩的，但是也觉得压力挺大的。是吧？对，怕如果唱不好可能会会不会连累到他或者怎么样。其实我是蛮喜欢你们这首歌那个舞台上的就是呈现，但是呢，开诚大哥，我发觉到你唱歌哦，你的表情就是很喜欢那样子。你一开口唱的时候，在雨中，我好像很痛苦这样子。在雨中，我送过你；在夜里，我吻过你。但是我喜欢你的唱法，你在跟他合唱的那部分真的是唱得很好。我就比较不满意的是你在开唱那个，你的唱法有点太过刻意。整体来说，我觉得你的声音其实本质是厚有 bass， 而且是稍微有点沙哑。那你刚刚其实处理得非常好，我注意你一直在 control。让自己整首歌里面是表现的是柔情，就一个地方你突然间有一个哦，然后就有相聚那个地方就突然间飘出来，整体来说只有那个地方是我觉得比较严重，其他的我觉得都很不错。男生哈，那个和音部分你太弱了，应该是要把声音出来一点，因为我感觉今天女生的声音把你盖掉了。因为我们在听，我刚才听你的合音的时候，我听得很辛苦，太小声了。因为我们主要是听你，因为你是主角，记住那个声音还是要出来，让我们听到。你可以偶尔唱一段主的，然后再来一段副的，二部音就变成交替，就变成说你的强在那边，但是你整个全部都是唱二部音，所以你会吃亏。人家注意听他的主音，没有注意听你的二部音。
这个就是你的吃亏点，所以你要注意一点，好不好？好的，谢谢。那我是还有一样东西呢，我觉得你今天的唱法很新款，所以呢，我们接下来的这些参赛者都应该向他们学习。我要跟莉莉稍微反驳一下了，因为这首歌的和音是比较高的，女生不太适合来掌握这个调子，所以呢，开成就掌握了这个和音部分来唱，也表现出和音的难度，她能掌控，这是好的。谢谢，谢谢。来，皇祖的组长冯崇照，怎么样？你派谁呀？绿组的组长出场了，那我也来出场了。哦，所以你想要来挑战一下？组长碰组长。是是是，哎，今天找到合唱对象是谁啊？我找到卓新雅。我们就一起来听听他们的合唱歌曲《烟水寒》，掌声鼓励。相思千万千，爱像那大海起波浪，也像那云烟已消散。点点情愁都为了你，愿你能长记在心里。相思千万千，爱像那大海起波浪，也像那云烟已消散。点点情愁都为了你，愿你能长记在心底。点情愁都为了你，愿你能长记在心底。哇，这组真的是俊男美女哦！是，画面好美啊！我们认识了好多年了，参加黄金年华之前就已经认识他，六年吧。非常好，崇照。其实这首歌的起伏量不大，是一首很平的歌。你找的搭档找对了，你们两个都深情款款的，整个意境都有在，配合的非常的好，赞！来这一对，非常淡定，很稳。
然后女生帮了男生很多，当你的声音出来的时候，我就会说，哎，这个男生的声音洪亮有力，如果下一次可以再找一些比较高昂一点的歌，会表现得更好。你的声音真的是很亮，很有 power。 那今天 你配合合唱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是有一点你忘了要迁就他，所以我听到你很雄厚的声音，可是少了刚中带柔的那种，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一部分是有一点点不是你的最强的部分。两位其实呢，在舞台上呢，给我们的感觉是一对很登配的情侣，但是呢，我是觉得我们的崇照大哥，你今天呢，就稍微跟以往你演唱的时候有一点不一样，声音有一点沙哑了，是太累了吧？是的，太累了。是了哈，因为刚刚你唱的时候，你说“爱像那大海”，那句就有点沙了。爱像那大海起波浪，也像那云烟一消散。但是我觉得你呢，更适合唱一些比较高亢的歌。所以呢，下次你还是要以你自己为主，但是你们今天的表现还是很好啊。崇照，在比赛前呢，千万不要唱太多，声音假如练得太累，那糟糕，对你的表演是一定有影响的，这一点你要谨记哦，好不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那接下来还是轮到皇祖了啊。崇照怎么样，你派谁？就只剩下一个人了。这个啊，只有一个了，就是思平吧。思平这个人很喜欢挑战不同的曲风，所以今天呢，特别请到他的同门师兄啊，永金来跟他合唱这首歌曲《半皇帝》，来，掌声鼓励。世代祖传有名望，搬起来尊享唐明皇。头面黄胡子长，一世代春红最闪光，一点都不像唐明皇。做一个太监当相当，难道你见过皇帝的面，知道皇帝胡子长？Oh yeah.
这是大家非常熟悉的一首歌啊，扮皇帝。那这一次呢，要自己找这个合唱对象，你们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有的，早上我这位师兄，然后他本来是拒绝我啊，为什么呢？因为我本身觉得我长得不像皇上啊，长你这个样也可以当皇帝。那如果永金大哥就第一次拒绝了你之后怎么办呢？让我找了起码有四五个朋友，然后有的都有各自的原因，有的说他不适合这种声音。那后来为什么又变成永金大哥？后来我又回来说，哎 ，nobody 来帮忙了。感觉像看民族姐妹唱歌哦，唱真的，你没出来，哎，扮皇帝，我就想到我以前小时候唱扮皇帝啊，也是这个样子，一个李凤姐，然后你今天少了一个肚兜，李凤姐一定要有肚兜，这个是打算 pretend one， 就这样的长一点的肚兜一定很好看，然后四个字，唱作俱佳，谢谢，很好，谢谢。我觉得你这个李凤姐是非常的活泼，该敲力的地方你都有表现出来，整首歌的应该有的东西你都有全部把它表演出来，我觉得非常好，真的这一点有做到。壮士英语整首歌都用得很漂亮，只是气息方面不够，整个画面构思都非常的好，赞，谢谢老师。其实呢，我觉得呢，整个画面真的是很美啊，然后呢让我们感觉很舒服。不过唯一一点的我想问一下，说那个胡子就一定要这样长吗？他一戴上那个胡子真的不像皇帝，可能可以稍微注意一下。然后呢我是觉得还不够那个舞台上的效果，既然要做就做好它。刚看你的表现，我其实我有被你感动到，因为可以想象你用了多少时间跟功夫跟精力去呈现今天这个表演，不枉费我们这么辛苦的排练啊！因为要唱又要演嘛，视频也从我慢慢调当中懂得一些古装那种动作，活泼的一点已经做到了，好不好？今天两位的表现都达到了我的要求，很好，谢谢。这个精英哦，跟他们的合唱伙伴这么样努力哦，真的是值得我们学习的。是的，立组的组长傅开成，哎，接下来你剩下两位啊，请提名。Lady first， 梁玉萍。梁玉萍 ，OK， 好，那我们马上呢就来欢迎哦，绿组编号四的梁玉萍，联合他的这个合唱伙伴啊，洪金泉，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情诗写在彩云上》。
常幻想飞到蓝天上，留住云的朵，拂托我的心，飞到你身旁。把一首诗，一首诗写在那，写在那彩云上，彩云上。问一声，别后更无恙。彩云带着香，轻轻把锁扬，飘飘去远方。盼望他早去，盼望他早回。带来你关怀，把一首诗，一首诗写在那，写在那彩云上，彩云上。问一声，别后。找回带来你关怀。哇，两位，你不觉得他们的形象很配吗？嗯，对不对？的确，外形都配得恰恰好。有一句话形容说什么"道骨仙风"啊？那么出门最怕龙卷风啊。哎呀，两个人身材都保持得很好的，对不对？哎，这个啊，金泉大哥也是有来参加过歌唱比赛的啊。对啊，有，对，2016。今天是男女合唱啊，那你跟这个金泉大哥大概彩排多少次啊？差不多有7次，5次从老师那边，连2次就去他家。我刚刚认识他才。哈，你才刚认识他就去他家了啊？对。哇，好，你家蛮安全的哈。没有，她跟她老公一起来，因为我老婆也是有在家，他们也是很支持我们的、啊。啊，对对对，身边的人支持最重要。玉萍，你的鼻音太多了，断音也很多，气息不够，是因为你的声音很沙。因为有咳嗽一个多月了。对对对，因为我听到你很多音都在用那个鼻音在唱，比如说，轻轻把头摇，你是轻轻把头摇，你的摇字没有唱出来。彩云带着香，轻轻把手摇，飘飘去远方。其实这首歌清清淡淡的去唱，总好过拖着去唱。因为现在以你的状态，你拖着去唱呢，你就会把你的弱点、缺点爆出来。我觉得其实你讲话的时候，其实你有一个习惯，就是用鼻音去讲话。然后你唱歌的时候，可能装饰音你习惯用很多。是因为玉萍姐她本身音效声，所以在这个唱歌的时候，她咬字上面她会很努力的去学习。所以可能你在中文的发声的位置，可能你还没有掌握到。因为其实你有一把蛮明亮的声音，如果你懂得怎么去发声，其实就很好听了。我觉得哈，选歌方面还是要注意，因为情诗写在彩云上这首歌本来是独唱的歌嘛。如果是独唱的歌呢，它绝对作曲的时候就是和音部分没有了那一半，就变成了没有那个火花的存在。两位的程度都差不多，在很多点方面都还没有达到很好的水平，我们两位都要继续努力。终于天的歌唱得更好的，好不好？好，两位继续努力。谢谢老师，加油加油！好，马
上呢就来到了我们淘汰赛三十八位参赛者当中的最后一位参赛者要出场了。是的，欢迎绿组编号五的李红堂，他将联合他的最佳搭档陈小凤带来这首《明明白白我的心》。听到小凤姐合唱的时候，那个时候心里感觉是怎么样的呢？我表演很多，可是第一次上电视台。是的，他是第一次，所以我有点怕。哦，你在外面常常有表演的经验，反而到电视台你还会害怕哦？ Yeah. 没关系，看看你们今天表现如何，请我们的评判老师来说一说，好不好？其实呢，当一位参赛者的帮帮唱是不容易的。第一次上我们电视有紧张，因为呢你一开口唱的时候就是已经慢了半拍，接下来就一直慢慢慢慢慢慢到呢我们这位先生那红堂就在那边看，哎，惨了，我不懂要怎么进，变成他的心情已经被影响到了，所以呢接下来的发挥就没有比平时的这么好。你的声音不是那么适合这首歌曲，这首歌曲其实它起伏不大，不断的重复同一句话，所以需要非常细腻的去对待它，用不一样的表情去讲同样的一句话。很简单的歌有时候反而不好来演绎的，也拿来去做比赛其实是相当危险的，因为它的要求其实是更高。这首歌曲你在听原唱者唱这首歌听了很久吗？
听了至少有应该有超过100遍了。对，你备受影响了。第一句唱我就咦，成龙来了。如果你愿意，请让我靠近你的心事，有我愿意听。其实你可以唱得很好的，因为你声线不错的，真的。可是你学他了，有他的影子，其实是不对的。用你自己的唱法去唱这首歌，你会诠释得很美。小凤，你开歌脱了牌，所以变成我很怕会害到。可是小凤她也是有很美的声音，是，就是因为太紧张，太紧张，我叫你紧张，所以今天是你选的歌，怨不了人了，sorry咯。在练习跟彩排的时候还好好的，那刚才一进就完全搭下去，接不到了。加上这个红糖，你应该要把握住自己的该唱的位置上，要快点的进准准。你不行哎，你给他一影响，你跟着拉下去，后来情绪就越来越差了。节奏上跟准备的功夫上，你还要下功夫，好不好？好，谢谢老师的教导。其实小英，你会觉得听一首情歌就好像喝一杯浓浓又香的这个咖啡。对呀，就好像那个香香的奶是浮在这个咖啡面上。其实说句老实话，要合唱歌曲还真不容易。所以今天呢，我们五位的参赛者呢都已经为大家演唱完了，不如接下来我们就听这个合唱的这个默契十足的组合来为我们演唱，好不好？好啊，我们就请明珠姐妹给我们带来《何必去烧香》。小村庄，一心想到庙里去烧香，只怕又给旁人问度晚唱。万一有人问何时去烧香，嘴上不回答，心里也要慌，不如等到上月亮呀，上月亮。想我要对那鸡儿诉衷肠，我还没娶妹，你还没嫁郎，我娶你出嫁正好成一双，何必还要去烧香呀，去烧香。成一双，只怪哥儿你为何早不讲，你不请媒人找上我们讲，姐儿只得去烧香呀，去烧香。哥儿一听那个心花儿放，姐去烧香，那赶快找个媒人来说媒，我俩也好趁早配成双，我俩也好趁早配成双，要配成双。好不容易就有点气不是很顺。希望你，希望你，你的唱法其实是有一点点不够细腻。平淡之中制造一些些浪漫。你用你唱慢歌是 dragging 的唱法，没有那种叭叭叭。有天线，有天线，你就一直。
是要记着说，哎呦不错哦，接下来唱的拍子都有点跑。和音部分你太弱了，因为我感觉今天女生的声音把你盖掉了。爱像那大海，一对很登配的情侣，但是呢，今天呢，声音有一点沙哑。可以想象你用了多少时间跟精力去呈现今天这个表演。你拖着去唱呢，你就会把你的弱点缺点爆出来。我明明白白，你的声音不是那么适合这首歌曲。好，紧张时刻来了，来，要公布成绩了。每次看到我手上拿了这个，就知道呢成绩已经在我的手上了。好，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分数排行榜是怎么样的，好不好？好，请看。张哦，上个星期的两位朋友，哎呦，位置换了。那也就是说呢，在前面两名的朋友呢，是我们今天比赛的五位参赛者当中的两位喽。那现在我们要公布呢，排名最高的啊，最高分是几分呢？82.5分，到底是哪一组的？黄组的还是绿组的？你们猜猜看，是黄组几号还是绿组几号呢？黄组几号？几号？黄组4号。不平，大家对你寄望很高啊。来，请看，他就是林思平。哇，黄组林思平。黄组编号是林思平。哇。对，好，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公布的是分数第二高分，是哪一组的编号几 ？OK， 几号？黄组3号。绿组有没有？也是3号。组长碰组长，到底哪一个组长会出现？请看，排名第二，果然是黄组编号3，冯崇照。你看，崇照笑到见牙不见眼。现在要公布的是排名第四，编号几？绿组3，那我们就公布吧。哎，恭喜傅开诚大哥，果然是绿组编号3。好的，嗯，那现在呢，在我们的分数榜上呢，我们还有四位朋友没有被我们公布，我们请四位朋友出列。出列。今天这四位朋友当中有一位能够晋级到我们下一个回合的比赛，有3位朋友呢就会被淘汰出局。那到底是哪一位呢？我黄组这位的话，绿组就全部全军覆没了啊。哦，好，那我们就直接公布好不好？好，请看，他就是梁玉平以及李红堂，分别是绿组编号4跟编号5。好，你们出局了哈。很抱歉，抱歉啊。好，那也就是说剩下2位了，也就是我们黄组编号2以及我们绿组的编号1。好，晋级的是哪一组？是黄组还是绿组？黄二还是绿一？都有哎。到底是黄组的还是绿组的能够晋级呢？分数差不多了哎。啊，对呀，77.8跟77.7耶。好，现在马上公布，请看。好，就是恭喜洪静，也就是黄组编号2能够进入我们下一个回合比赛。哇，那也就是说，杰妮姐、红糖哥、玉萍姐，哇，你们真的就如同刚刚兵哥所说，这一排都共估了啊。哎，不要紧，你们有你们的梦想。对，我们希望你们有机会再回来，好不好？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对，好，那节目来到尾声，我们谢谢吴坤杰老师，辛苦了，也要谢谢我们4位评判嘉宾，谢谢，还有谢谢我们5位合唱嘉宾。那我们淘汰赛3呢，4场的比赛都已经圆满结束了，下个星期就是淘汰赛4的环节，指定的曲目都是喜悦的歌曲，那也就是比较轻快的咯，所以一定要支持我们哦。好，下星期同样时间同样频道继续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竞艺精英赛，精益求精，开开心心。今天呢，我们要进行的是淘汰赛4，无论人家怎么说。
我将派出我们男主稳重型的艾丽。我叫你拍一个更会动的，你是跟我捣蛋是吧？你不要。我先讲你的缺点好不好？我觉得你的缺点就是你整个人太长了。天上的他不能跳，他一跳有些东西会掉下来呀、啊。我将派出我们男主稳重型的艾丽。我叫你拍一个更会动的，你是跟我捣蛋是吧？你不要。我先讲你的缺点好不好？我觉得你的缺点就是你整个人太长了。天上的他不能跳，他一跳有些东西会掉下来呀、啊。黄金年华之豆哥敬业，星期五下午3:30，8频道。